Hello。哎，这个我都马上都吃了，这个有点早饭才吃了，还没消化掉。先吃一餐的肉，就20多斤。对。啊，怎么样啊？还行。那我昨天被蚊子咬了，哇，肚子了，你看。哎。中央新疆8个人，你看，肉香呀。过年去柳州啊？啊，明天嘛，明天要去。哦。今天没去出府要出去。哦，可能刚打完针，有点反应。不是，他说的有那个感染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妹妹，喝这个啊。对，过年去柳江去游泳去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口罩。哇，才吃了扣肉，你又弄扣肉。那得吃够啊。哎，家里面不是才吃了扣肉吗？家里面是家里面的，这里的，不一样的啊。这个没有你做的好吃。都好，都好。老是吃这个皮干什么？这个皮好吃呀。要连皮跟肉一起吃。哎呀，皮跟肉一起吃。哎，好。回去了就没得吃了。没有这样的。我们那边叫虎皮肉，比肉薄。虎皮。这个炸出来也是虎皮的啊。一样的吧。哎，干了，小恩。我干一块。这个那个薄一点。我们那人就厚了。我要这块小点的。小点的。这一块就可以了。我到大了哟，这就可以。扣肉。好，那你这儿你看吃哪一个？开个辛苦了啊！我不行。来起来走一个。来起来。你也站了起来。哎呦，你看叔叔。玩的开心啊！你搞这么多肉。那么多人没有肉怎么行啊？这么累了。这连光吃肉了，我跟你说。来这边就要增肥点。反正现在长胖了肚子，是吧？每个人来到老围村都说胖子。我本来就瘦了，我昨天称我也长了2斤肉，是吧？2斤肉，我现在瘦了，是吧？你是故意减肥然后来的？瘦了10斤，感觉得至少要长到7、8斤回去。还有。没有了。好。上碗了，慢慢吃。谢谢。不用。来吃呀！我吃米饭。柳州见，我们走了吧？有人跟你去游泳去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哎，这几天你辛苦了啊，天天都是睡不了几个小时。习惯就好，习惯就好啊。好嘞，我们柳州见。好的。我们就先走了。路上注意安全啊。好嘞，慢点啊。好。拜拜了。拜拜了。久违的感觉啊，这个不知道多久没有摇这个了。听到这个声音，是不是？
啊，这个菜啊，都起来了，放在这里就得了。嗯，爸爸来接你，高高的好吗？啊？你的不高。哦。啊？嗯，又要去乐乐场啊，妹啊！谢谢。来，上山。妹，今天我去月子中心了，阿姨给我带了糖给你不？该说谢谢阿姨不？那爸爸来接你不？你要说什么？谢谢爸爸。还有呢？谢谢妈妈。啊，乖仔。没有啦。还有什么？不爱爸爸。我爱爸爸，我爱妈妈，我爱爸爸。不爱妹妹啊？我爱妹妹。嗯，好了好了。阿舅。阿舅，爸爸今天晚上要回家了。爸爸又要酒，又要有酒喝了。要过来不？嗯，好的好的。送我读书吧。送我读书吧。好，那你吃糖吧，我们回去了啊。这不是糖。空落落的冰箱哪有鸡蛋？有肉，我本来想给你弄个扬州炒饭，拿个绝活给你，这个叫白菜猪肉炒饭，啊，一样可以的啊。饭弄个2两，这个配菜也多。我们杰哥就是看到我穿的那么帅，他说不要让我下厨。不，我主厨，你给我做这个切工，然后我来掌勺。哎，鸡蛋没有，那就是用瘦肉来代替啊。白菜猪肉饭 OK， 哇塞，我只知道扬州炒饭，但我不知道你这个是苏州。我跟你说，吃起来你要吃2碗的可能不够哟。啊，那就期待。先来点油，肉嘛啊。哦呦，可以，油都出去了。来点料酒是吧？少放一点就好了，因为炒饭不能放多。稍微撒点盐。撒点盐。啊，来点生抽是吧？来点生抽放一个。好。别炒就行了啊。大碗有点多。我灵魂宵夜。哎，马上就来吃了。再加个半勺盐。马上炒出锅巴香了啊！香了吧？马上等会儿底部会有锅巴。加点黄油。黄油是让你更加软糯。等会儿我给你再弄个锅巴出来啊！多了。把你个铁锅好沉。哇塞！你确定要吃这个吗？这个非常非常香，你等我尝一口。我不大喜欢吃这个。这个留着我吃，你等我尝一口。这个锅巴很香很香的，我把它放边上。这个锅巴你吃了之后，你明天还想吃，我跟你说。杰哥说干湿分离，差一点把我笑翻。什么叫干湿分离？主要是这个水有点多，我给你尝一口锅巴，真的好吃。这个很香很香，外面没有的，独创的，真的独创的，啊，很脆的，跟脆饼一样的。关键真假的，关键这个我这么多，不好吃吗？还可以吧？不错。这个就是没有做到很干湿分离，要带点湿，要带点干，才润。你看大口，你看大。